羞答答的玫瑰静悄悄地开，慢慢地绽放它留给我的情怀。春天的树叶翻越它的等待，我在暗暗思量，该不该将它轻轻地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猛。我们今天来到了广西来宾市武勋县，这里呢叫码头村。然后我们也是刚刚到达了之后，发现这里有一个非常美的一个露营地，然后就不肯走了，决定在这个地方停留几天，然后等2个快递。因为前段时间我们在外面露营，很多朋友跟我们说，叫我们买一些防虫的、防蛇的一些药粉啊、喷雾啊什么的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把它买了，因为这么好的露营地，不多待2天就觉得可惜了。然后买了这些蚊虫啊、驱虫的东西啊，就比较方便一点。然后等一下展示一下给大家看一下，真的太漂亮了，周围环境太舒服了。前面我们逛了一下，然后回来之后把所有的设备全部给它搬下来了，展示给大家看看。高压锅里在叫那个排骨，这叫排骨。今天买了20多块钱的排骨，然后还有芋头。大家都说我芋头叫的太烂了，然后我这次呢学聪明了，把排骨先叫了，然后芋头放下去叫个4、5分钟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呢是我们刚刚在咱们这个村民那里接的水，然后把我们的鞋子都拿出来晒一下。鞋子呢，因为在贵州的时候啊潮湿，一直没有晒，然后鞋子有一股味道，然后对把它晒一下。然后小乖呢在那睡觉，在他们村里买了个西瓜，1块钱1斤，这西瓜呢是9块钱。然后你看我们的帐篷就搭在这里，非常棒，帐篷就搭在这，非常棒。这是我们的调料箱，这是我们的锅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，把帐篷掀开给大家看看。对。有些虫子太多。为什么在这个地方搭帐篷呢？因为非常凉快，非常舒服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一个帐篷。我们的小我们的一个户外的一个小窝。然后这个里面呢，袋子里面呢是一个风扇，电风扇，它可以吹1夜，可以吹到凌晨早上。然后呢，这席子大家就忽略了一下啊，这席子是去年的。然后被我阿蒙本人睡烂了，然后将就着看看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新买的，这新的呢就给宝儿睡了，然后我呢就睡破的，宝儿睡新的。昨天都睡破了，不好意思。哎呀，不是啊，不是呢，咱们要配合好。我睡在这儿破烂不堪的。不是说实话。实话是什么实话？你跟我讲的啊？你说实话。你睡的都是好了，我睡的都是。开玩笑，他就昨天还真的让他抓住了，让他说对了。昨天对我睡得好的，平时都是他睡得好的，我睡得烂的。没睡呀。然后，对，走，把那个拿下来。那个粥啊，我们把排骨煮好了，要把粥拿出来呀。我觉得你们拿这么一些就可以。啊，小妹说1小碗就够了。2个人吃1小碗就够了。你看我们这个地方棒不棒？车子就停在这跟前。这是我们问过当地的，因为他们说可以停，因为这边都是草坪嘛。你看这边都是草坪嘛。我说可不可以停这？他说可以停，因为这边有轮胎印，所以我们就把车子开过来了。是问过他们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这边要翻修了，给大家这边看一下，免得有的网友说我。把这么好的地给压了怎么样？大家看到没有？他们这一边现在在启动一个翻修工程，然后这边呢已经全部挖完了，这边挖完了，一边挖完，然后这边轮到这一边，
然后这边做好之后，然后就轮到我们这一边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停这里是没问题的啊。然后就是煮稀饭。我们车上也有八宝粥，但是小妹给了我们这个玉米呀，宝儿就迫不及待的想吃。那是不是可以掺在一起烧的？我觉得还是不要吧，就光吃玉米吧。满满的一碗。就是这样吗？啊，对，太少了一点吧，我觉得。够了，我觉得，等一下吃不了。我感觉再抓一把，再抓一把，吃不完，吃得完的。你是晚上我当夜宵嘛。对。我说抓一把，你抓个几粒？你这个人啊。够了，我怕你吃不完。啊，行。浪费。行吧。把它扎起来。大家看到没有？我们现在后备箱塞的是满满当当的。为什么弄成这样呢？因为小乖一天一天大了啊。我们原先的话都是睡车里的，然后小乖大了，然后睡前面的话就不方便。然后现在呢，小乖呢自己呢一个人睡这里。小乖他自己睡这一个位置，就是这么宽，这个枕头也是给他那个了。然后整个位置留出来全部是给小乖的。你们觉得我们找的录音地怎么样？我觉得非常棒。然后那边也有2个人在那边露营，他们正在做饭，我们就不去打扰了。然后整个里面全是我们的东西。对，它那个旁边是一个农家乐。哦，旁边还有个农家乐。对，还可以摘草莓啊，还可以摘其他的果实。这样的。是啊，我刚刚看了一下，然后可能那边可能重新翻新，然后。那我还没看到。我看那边好像没有什么人过去。好像说那边有个农家乐，还有个果园可以采摘的，这个我都没看到。然后我后面呢，就是我们广西的柳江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边时不时的会有轮船经过，很美吧，对吧？你看，垃圾桶很方便啊。那边有2艘船，马上要过来了，然后他们要过来这一边，然后掉头，然后就从那边走了。这边的风景还确实挺好的。骨头叫好啦，我们现在把洗好的芋头放进去，这样子就不会焦烂了，对吧？之前都被你弄。之前都让我焦烂了。宝儿喜欢喝汤，然后呢，我呢又喜欢吃这个芋头。广西的芋头真的好吃哎，我好喜欢吃。怎么样？等等的。然后我们前面又买了8个桃，哦，你吃了2个，还剩6个，买了8个桃子。8个桃子几块钱？8个桃子9块3。不知道叫啥，反正很棒。等会儿吃饭，然后休息一下，真的挺难得的，能这样静下来，在这个地方多待几天，因为前些天都太赶了，然后没有那么多的自由时间，然后现在呢，等于可以好好的放松一下，放慢脚步，然后这边呢又可以洗衣服，那边呢有个厕所非常干净，就是我们村里的一个公共厕所，非常干净，那边呢又可以洗衣服。然后呢，洗完衣服呢，我们又可以在这个位置晒衣服嘛，也比较方便。然后我们可以挂到这里晒，非常方便。哦，差不多了。这次打开看看，这次煮的怎么样？
哇，这次好完美，这一次煮的好，没烂，这个也快烂了，这个没有。小心一点，汤好多。哇，对，对，好危险啊！太烫了，这边烫不到人呢。哇塞，我看着都烫，汤好多。哇，舀出来一点汤，太多了。小乖想汤呢，小乖想喝汤呢。骨头汤可不可以喝的？应该可以喝，给他点喝，冷了再给他喝。怎么样？这个煮的好啊。这次煮的好。不过也是烂了。下次不能煮太久。小乖喝不喝啊？放了，给他倒一点。哇，真好喝！我煮的怎么这么好喝？我的天哪！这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的。好啊，好喝。煮粥吧。真的好。把洗了，然后我们煮那个玉米粥，煮起来晚上吃。哎呀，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。这个玉米粥应该差不多啊。现在水有点少了。一半的水了，应该不少，觉得应该不少，差不多。他说叫15分钟，煮开的时候叫15分钟。好，放点让他慢慢烧吧，我们吃饭。饭了，这是你的碗。哇塞！我们吃饭了。又被你煮烂了。煮5分钟也煮烂了。啊。不过这次好，没有上次那么烂。我感觉下次还要减少3分钟。26块钱的那个牛肉，他这俩牛肉是22一斤啊。然后买了芋头。芋头多少钱？芋头2个芋头，他这里10块钱。那牛骨头也不贵啊。我们家牛骨头多少钱？忘了。哎，10天半个月吃一次牛肉，吃一次好的，不容易啊。哪有10天半个月？你平时都吃青菜的，大馒头。你天天吃好的，你也吃不起啊。然后今天小乖也有骨头啃了，你看宝儿胖了，你看肚子上的蛹圈都出来1圈了。是吃巧克力吃胖的好不好？哦，巧克力吃胖的啊！啊，你看小乖也在啃骨头。如果你突然打了个喷嚏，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。如果半夜被手机吵醒，啊，那是因为我关心。常常想你说的话是不是别有用心？明明很想相信，却又忍不住怀疑。在你的心里，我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我常烦着你。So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口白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1天，多一天，让我心甘情愿。